好，但请教瑞德哥，那讲不听也就算啦，我又觉得那塞车，大家也说塞车，施工塞车是合理的嘛？那偏偏呢，这个国民党立委就要帮蒋万安啊，就要来助攻一下。徐小青说什么呢？你只是在等红灯，后来又说啊，转绿灯不就过了吗？骗我没骑过车哦。可刚刚小玉姐那张照片，对啊，有一些人是在等红灯，没有错啊，但是那个是绿灯啊。所以现在怎样，连公车都要等红灯，是不是？其实徐小青也没有讲错了啊，为什么？你只是在等红灯嘛，一个灯、两个灯、三个灯、四个灯，五灯奖啊，就是这样子嘛。你就一直等这样而已嘛，不食人间烟火。我讲坦白的，你每天在那边等。我要是民意代表还是这个政府官员，我每天呢上下班尖峰时刻，我就在那个地方等，看看到底状况是怎样。因为很简单啊。早上上班的时间的时候，请问怎么塞？新北市往台北塞，然后呢，下班的时候呢，台北市往新北塞，因为很简单的道理嘛。还有罗斯福路，那为什么？因为大家要下班。好，那么这几个我最有资格讲，我比这个公馆雪芙啊还有资格讲。我47年前就在那里读书了，你知道吗？然后40年前他要爬七了，就是我今麦太太。我太太就是那样，我太太台大的啊，然后也在那边上班，刚好在那个地下道的上面那栋大楼啦，我每天在那边陪她啦，所以我非常有。你不是不能做，请不要夹带爱。你不是不能做，哎，我只是讲事实。不，我来选你第五，我们两个来竞选。你不是不能做啊？听说以前不做原因是因为那个地下道那个地方有2条那个管线啊，有抽水管什么东西啊。现在因为翡翠水库那个移走了，所以可以动工。你不是不能做，而是你做的方式跟你选择的态度啦。刚刚年晃讲得好啊，你其实只要台北市承认，台北市政府承认说这个是阵痛期。我跟你讲，麦嘎公美他家了。我举个例子就好了。最倒霉哪里啊？台北市仁爱路、南海路。台北市南海路为什么呢？那个几乎已经把那个围篱围住了以后，就在那个国立历史博物馆跟建中前面那里，已经围了几年了。因为捷运的出口要那个头刷上面弄乌鸦出来，所以你就给人家围了几年了，你知道吗？你围了几年，只是说从哪一边换到哪个车道这样而已啊。那么既然这样子，你就要承认会有阵痛期，可能会塞车。可是问题是，你们这次演得太过分。第一天说没塞车，还记得吗？第一天说没有塞车，那是因为你们看不到，因为我们认为那边会塞车，所以我们不敢走福和桥，全军跑去走那个永福桥。永福桥它个变体嘛，我想坦白的嘛，永福桥本来就短又小啊，结果大家都跑去那边塞得一塌糊涂嘛，你们看不到啊。然后呢，现在来讲说，昨天到今天更有意思了，明明就塞车，现在就把理由推这个施工单位自己啊进行封闭车道。我问你啊，台北市政府连起东细啊你们都没有人在那边盯着吗？你就任由这个施工单位白天那边那个封闭车道，派人吧？有监工啊。我问你嘛，你们人在哪里嘛？你没有人跟那个讲说，你半夜的时候才可以封车道哦，白天不能封。你讲这句话的时候，就表示你们失职渎职啦。我讲坦白的嘛，那有立委啦去拍说，看到8点15分上班时间8点15分都不塞车，那更怪了。如果真的这样的话，我觉得跟我们跟年晃大家会认为怎么样？你就干脆就不要把车道跟圆环塞了就不要动就好了嘛。你这个地方多派几个人把那个动线规划画一画，不就 OK 了嘛？因为不会塞车啊。这个地方一定塞车嘛？那只是假象，那是因为你动员了几10个警察，然后动员了一大堆的义交，然后呢在那边搞东搞西嘛。完美的形象就对了。现在风头过了，几天过了就塞车了嘛。那今天早上湖和桥跟永福桥的理由说会拥塞，原因是有车祸。好，你当时在评估的时候没有评估有事故会怎样吗？有2个事故，你知道整个桥就再见了，你知道吗？所以你没有把它弄进去嘛。你其实只要承认，你用最大的决心、最大的能量，然后要解决这个问题，但是还是有可能造成不便嘛。所以你要去面对现实。你现在把自己讲的好像神一样，那个地方都不会塞车，不会塞车才有鬼嘞。我讲坦白，我40、50年前就在那个地方了嘛。所以呢，事实上你要解决问题，我没有意见，但是用这种态度解决问题啊，是在鬼混。不好意思，你没有混过去，那就被人家打脸了嘛。打脸了又不承认理由，一大堆的理由啊。这个政府这个市政府不是一个负责任的市政府。好，所以我请教瑞文委员因为你看啊，就是因为李四川说1个月内要完工我觉得现在这个接案子的厂商也蛮可怜的，因为要背锅，然后我要被罚钱。现在就网友说呢，因为昨天下午连公车都出现大塞车的画面，他说台北市府叫了那么多警察到现场，总不会连一个新工处的人都不在现场吧？现在都说是厂商偷偷施工，所以惹祸。那我就问台北市政府怎么有办法让人家偷偷施工呢？好，你看现在蒋万安说什么呢？勉励局处啦，全力以赴，不要怕外界的异音。哎呦，那现在蒋万安又把它推给局处了，那我觉得局处也很可怜，厂商也很可怜呢。
所以我觉得蒋万安的整个态度上是有问题的哈。像发生这么多争议，不管这些争议你听得进去，你至少应该要去看一看嘛哈，应该去看看现场的状况。大家有这么多的批评，这么多塞车状况的话，你要不要去看一下？结果你选择的是去捷运，却不选择去圆环，那你的思考显然只是在做政治上的思考，并不是以你的人民、你的百姓为最大的思考，然后你并不敢去面对问题，并不敢去解决问题。再来，我要提醒的是，你是市长，市长其实要概括承受所有的一切的哈。你把责任推给局处、推给厂商，这是没有办法交代的，因为局处也是你这个派出来的人，你的局长，然后你的官员哦。市长如果关心，市长如果要求的话，局处敢不盯紧吗？好，所以你推给局处是没办法交代的，更推给厂商更没办法交代。厂商是接受你的指挥指导的，你如果不准他怎么做，他怎敢怎么做呢？所以我们说很多事情其实都出了很多的一些问题了哈。你看光这一个部分。圆环的时候，正常来说施工，我们在晚上的10点到早上8点是不能够施工，因为这都是为了安宁，然后不能吵到附近的居民。吵到附近居民。对，结果这个在半夜1点半施工，然后从10点到1点半持续进行，结果是因为人民受不了去检举，然后他说我们派员去环保开发顶多多少？开发顶多3万了。就这个什么，就显然就是你要求厂商赶工，厂商就赶快加工。赶工，然后半夜施工、违法施工的时候，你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那这个时候，你又把责任推给厂商，又把责任推给新工处，这个是不负责任的。我认为，你如果是一个负责任的市长，你像这种东西都应该要严厉的要求。当你的态度都已经很清楚知道，你就是不管圆环状况怎么样，你都捍卫到底的时候，你都不管其他的声音的时候，你只愿意去看捷运的时候，你的态度已经告诉了所有人的一切。那你的公务员们当然心态都清楚，你的厂商们也知道嘛，任何的违法的施工应该都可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过关。所以我认为这个也是现在蒋万安他的政治风格让大家开始感到非常的有问题的地方了哈。那我要再讲为什么他要去看捷运，其实很简单嘛，因为他觉得他捷运的钱少了。我要再次强调了，捷运你已经拿了6775亿耶，全台湾拿最多捷运的钱就是台北市，从以前拿到现在已经盖了非常多条，现在高雄开始要盖了，就高雄提出来的140几亿就被删掉了，只给了30亿，被删了112亿，为什么被删掉？因为统筹分配款3753亿被拿光了啊，还不是蓝白国会通过的，所以蒋万安你是最大的得利者，你不要在那边装好像一副很可怜，其他的都更可怜，好不好？其他的你看你拿到400多亿，高雄才拿到200多亿，就哭了吧？结果高雄人现在以后捷运权都要靠自己了，中央没钱给你了，台中也没有了，所以台中你也不要去讲。不要去抱怨，因为最大的获利者是台北。台北当时我记得，当时最早的时候提出来的国民党版，还是台北首都直接加3%，那样的概念直接全部体现在这边。我要再讲到刚刚林晃讲到了，营业税，我再提醒一下，营业税里面有多少？我举个台电就好了。台电的3个大电厂，兴达、南部跟大林电厂，兴达前日刚出状况，全部努力的供电40%供应给其他的县市的。结果总公司在哪里？在台北啊，然后钱是给台北，所以我努力的发电，努力的污染影响我，对污染在我的南部，然后营业税还算到你的台北去。国民党这样的修法合理吗？所以台北市已经占尽了全台湾所有的便宜了，然后你还用这种的心态在对待。我认为其实蒋万安如果再不改变你的心态的话，再不改变你的作为的话，你的民调还会持续下滑，你要更失去更多的民心。